谢谢大家的小心。在很久很久以前，你拥有我，我拥有你。在很久很久以前，你离开我，去远空好翱翔。外面的世界很精彩，外面的世界很无奈。当你觉得外面的世界很无奈，我还在这里耐心地等着你。每当夕阳西沉的时候，我总是在这里盼望你。天空中虽然飘着雨，我依然等待你的归期。谢谢我们夕阳，谢谢。时间到了，漂亮的机器猫，想我们休息一下，我们不连续唱了，万一啊，是吗？你在等一下啊、哦、啊，也不对，嗨一点的，等一下啊。在服务区真冷，你干嘛去了？嗯，回家中，开车回家呗。啊，天姐你还有车呢？你还有私家车？欢迎 L。 下来推车走就不冷了，那个车其实很好推的，你别看车沉，但是好推。欢迎银尘，哇，银尘来啦，欢迎欢迎。
你挂 P 档，你推我试试。欢迎飞机。对，不要送花。那个，如果他们公平，要是不咋说话的话，就把鲜花给我打开，让他们送花。如果他们愿意说话的话，把鲜花给我关上，管理随时打随时关啊。你把鲜花给我打开了以后，把那些红色的全给我打开，你看他们说话我能看见，看不见他们就着急了。你们管理自己掂量办看看啊。好推你从沈阳推到，好推你从沈阳推到我这儿来。你自己看啊。欢迎孤帆，欢迎。我们错了，关了吧。行，还没有真正的把红花都开开呢。红花开开了你们真是看不见，现在只是金花开了，没有全开，知道吗？你们好好的跟我唠嗑就没事儿。你们过年回家都过懒了，你们知道吗？要给你们开会，过完年回来不还得我陪你们吗？知不知道？真的是说啥呀？妈呀 ，QJY 给我发连麦了，这回我是 no no 了就。我的好老铁，你们快问问当当的爸，我说啥是啥，听我话行不行？我全了，我的好兄弟们，快点节奏啊！我跟雪儿连上我的大乱斗了，雪儿为啥还不出人呢？雪儿是不是卡了？我操！明天就是看不清楚。你在说什么？你人都没出来，先刷一组66，这是个贼呀！我的天哪！谢谢风景。这么大的直播间，一组66帮不上没有办法，跟大姐们别走，兄弟们，你们风景，哎呀妈的，你卡半天了，我给你这里这事儿。哎。我跟你说啊，这卡了，不是，好了。我先跟你说一下，带 Q 能听见不？感谢张姐，感谢叔，拜托不能输过。怎么的？这是无声的战场啊！喂。兄弟们，没事，转票还是要上一上的。哎，我还不能服了。万一对面大哥睡着了呢？不在呢？我自己拿小号进来看一眼，我就知道什么情况了。欢迎奶油哥，我就他卡了。拿小号进来看一眼。谢谢我们家阿吉啊，谢谢。Hello。拿小号就好了。啊，你可以让你们家的哥哥姐姐们轻点打我，因为咱们家大哥不在。谢谢晴天，省点儿外币。行，都妥了 ，OK 了。真的，大家怎么玩啊，大 Q？ 怎么玩？你说咋玩就咋玩，输了哎呀，感谢茶饮梁大哥一个柔游轮呐。你怎么这么幸福呢？我都忘了游轮啥样的了。要不我下个麦上一下。我都忘了游轮什么样的啦！谢谢看海，谢谢。那我大 Q 呢？等一下。哦。喂。我没被大领，我下了从上的，我自己拿小号瞅了一眼，挺好的。能听见吗？谢谢森林，谢谢看海。我现在说话你能听见吗？你这是主意，我这个电脑啊，该砸，真是该砸了，真是。这没事，雪儿就来吧，就来得了。天杰来吧，谢谢。你给我剩点点儿，或者是我先来，我来完了你来也行。我先来吧。行，那你来吧。拉不动了，唱半首歌得了。兄弟们，祝烟飘来一点，谢谢大家啦！谢谢小草，谢谢小歪，哦不，欢迎小歪，这怎么的？每个蜗牛都有自己的歌，
就连蚂蚁也有小小的窝。长安街上霓虹闪烁，万家灯火，我只要你点亮一盏盏灯灯我。外面世界数不清的诱惑，有